各位朋友，你现在可以听到我，我是经常在录影的人。那这室内空调非常非常的大声。好，我现在用这个麦克风把它插上去，让你听一下效果。好，我现在把它插上去。好，那你可以发现呢，它降噪的功能是非常好。你现在把声音音量把它调到最大声，把音量调到最大声，我再让你听一次。把音量调到最大声，你可以听到现在的这个降噪效果是怎么样，然后拿掉。那你是不是可以感受到现在的效果？你开很大声，这个空调声音超级超级杂的。好，我再把它放回去，感受一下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的这个麦克风呢，它效果是不错的哈。那像这个呢，它的价钱来讲，非常低，几百块就有。因为一般来讲，指向型的麦克风哈，你要买大概可能都要2000多块钱。那2000多块钱那种是怎样？它可以距离拉得很远，但是这一支啊，它价钱便宜，可是它的距离没办法太远，顶多就是一个自拍棒的距离哦。尤其你在室内的话，它比较适合在室内收。那如果你在室外的话，它的效果又再差一点哦，距离没办法太远。另外就是说呢，真正来讲是说，其实你是可以用耳麦的，你手机有耳麦线嘛，你就用耳麦录就好，那个效果就很好。可是如果碰到你是两个人录影、三个人录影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就需要像这种指向性的麦克风，或者是你就不想要用耳麦，因为录影的时候会看到耳麦线，很讨厌，那你就可以考虑用这种麦克风。所以你考虑你的需求，那你想清楚你的需求，购买什么样的产品。如果是你室内的话，你要降噪麦克风，这一支几百块，很划算，这个是不错的，大家可以作为考量依据，那就介绍到此，好，谢谢各位。